作者说这局不让我动，今天直接把豆子喂到我嘴里。哎，不是你怎么一上来就打我的小屁屁呢？真是快要疼死我了！你以为我白让你吃豆子的吗？打一下怎么了呀？实在是太疼了呀！我把最喜欢的小星星给你别揍我了，每人都有一个的。嘿嘿，快去看看你的有没有？你这是要把我送到哪里呀？这可是我刚刚做好的小蛋仔全自动生产流水线，今天让你来体验一下。你说的这么好听，不就是拿我来做实验的吗？我的妈呀，这是啥呀？蛋黄都快给我摇散了，我以后再也不会相信你个老六了。对了，宝子们，你们是用什么设备看到我的呢？如果你们在云视听小电视看到了我，就可以长按遥控器中间的 OK 键3秒钟，点击追更，显示已追更就成功了。还可以在手机的哔哩哔哩上给我点点关注，感谢大家的支持呢。呵呵，谁让你这么贪吃的？这要摇到什么时候去了？除非你能答对我的问题。请问以下哪个道具可以传送？手速测试题，手速慢的可能答不上来，请在3秒内至少找出2种图标。听力测试，我要回家，我要洗牙牙，我要找村长。请问这是哪个角色发出来的声音？你答对了几道题呢？我肯定全部答对了。哎呀呀呀，这又是给我干哪去了？说好的豆子呢？我现在连个毛都没见到，原来在这里呀。